嗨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呀！我是小姑姑，今天12月4号了，阳光明媚的一天，又是边听歌边欣赏音乐的一天。小伙伴们，这两颗百合丽丽，我先给大家着重的介绍一下，这两颗都是我扦插出来的。我看了一下生长记录，它们有1年零1个月的时间了。当初扦插的时候，就是弄了一个小侧头，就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吧。一个小侧头下来，你们看这个是这个盆啊，给你们看一下当初给它扦插时候的样子，看到了吗？你看1年多的时间，1年零1个月的时间就已经长这么多头出来，长成了一个完美的手捧花。然后这一颗也是当时取的一个小侧字，给你们看一下当时扦插时候的上盆照，看到了吧？变化好大吧，小伙伴们。这两颗百合丽丽目前真的还挺喜欢的，现在它们已经长成了完美的手捧花。我觉得好像还没有夏天的时候好看，是不是因为它长散开了，然后呢这些地方最外层的叶片好像被晒得有点饱经风霜的，就没有夏天7、8月份的时候看着株形更加的饱满了。不过总的来说我还是挺满意的，我们去欣赏多肉吧，我们来喽。
你双双不流泪的眼睛，留得住世上一纵即逝的光阴，能让所有美丽从此也不再凋零。如果是这样，我可以安慰自己，在没有你的夜里能发出一线光明，留得住快乐全部都送去给你，苦涩的味道变了甜蜜，从此也不用分开，相爱的天和地还能在同一天空，月亮太阳再相遇，生命中只要有你，让所有流星随时都相遇。爱是想念给不爱的分离，我不用沉醉眼睛看你远走的背影，没有变幻的青春，没有失落的爱情，所有承诺永远变成星星。送去给你，苦涩的味道变了甜蜜，从此也不用分开，相爱的天和地还能在同一天空，月亮太阳在相遇，生命中只要有你，什么都变了可比，让所有流星随时都相遇。